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第134期的百问，我是王炯。大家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可能会觉得声音有点怪，因为我鼻音现在有点重，有一点小感冒。最近疯狂连续爆肝啊，尤其是小白森林那边是吧？频率更新的是非常的快，大家多多记得3连一下啊。尤其是苹果开完发布会之后，我们也在第一时间呢为大家带来了苹果的新品上的这个体验。OK， 那咱们就不废话了，干货多屁话少，来看一看第134期有哪些小伙伴提了问题，哪些小伙伴都上电视了，记得3连一下。OK， 第一个问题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猎人3，小白，我是准备考研的大3学生，然后想买一个 iPad 啊，目前在考虑256G 的 Air4 和128G 的 iPad Pro， 我看 Air4 用的是 A14 的芯片 ，Pro 用的是 A12Z， 会不会差很多啊？这两个选哪个好呢？我总体上的感觉啊，就是都差不太多。这个硬件的配置方面呢，他们俩其实是有区分的，因为毕竟一个是 Pro， 还有一个是Air 嘛，它也搭载了 A14， 但是跟 Pro 这边呢还是有一些差别的。就比如说它的边框是比 Pro 呢稍微宽一些的，而且呢它没有120赫兹的高刷，然后还有就是在扬声器和麦克风方面呢 ，Pro 是4扬声器 ，Air 呢是左右的双扬声器。还有就是处理器这块啊，在视频之中我当时说这个 A14是最强的，我算是有一点小失误吧，这个还没有来得及去全面的对比，到时候呢我们会全面的对比一下，看看和 A12Z 的这个差别。他们在价格上如果都有优惠和都有补贴的话呢，其实 Air4 的性价比要更高一点，但是它在10月份发布，稍微要晚一些，就看你等得了等不了了。我个人觉得是没什么大差的。OK， 顺着这个问题呢，我再把最新发布的这2只手表简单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也有很多人问，我个人肯定推荐的呢是这个 SE 这只表，因为 SE 这只表确实性价比很高啊，这个2000元出头的价格，如果要是有一些什么平台补贴的话，甚至在2000以内都有可能把它拿下，而且它核心的东西方面呢，并没有做什么阉割。就比如说它的芯片方面依然是 S5 的芯片，就上一代那个芯片，这个还是除了最新的之外最强的这个芯片。然后它没有这个心电图的功能，然后它没有血氧的这个功能。如果要是比如说你就平时消息提醒，这是比较重要的，然后呢想把它当成一个配饰的那种感觉也是比较重要的，那么这 SE 是一个挺值得入手的。然后新的 Series 6呢，这个就是正代更新嘛，肯定最热的就是那个蓝色或者说那个红色，这2个颜色了。其他的方面呢，比如血氧这个如果你特别关注健康的话呢，是值得入手的，因为这次在新冠这次的检测之中呢，血氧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参数，具体我们就不给大家展开了啊，你可以去百度搜索一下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微博的小伙伴7冉0元，小白最近想入手华为的 FreeBuds Pro 不知道对小米手机的适配怎么样呢？这个体验会不会比华为手机差很多啊？我用的是 K30 Pro 这款耳机呢，之前我给大家做过详细的体验，其实还是比较推荐的吧，因为它价格确实挺便宜的啊，这个1000元出头的价格。然后我们总体的体验下来啊，除了没有就是一开盖然后这个手机就弹动画这个功能之外，其他的啊跟华为上使用没什么太大差别，因为他们毕竟都是安卓的。然后你也需要下载一个 app， 就是华为的智慧生活里边的对这耳机呢也都可以进行设置，就跟华为手机上是一模一样的，除了没有弹窗。然后我们也测试了一下延迟的情况，非华为手机啊，小米这边呢无论是听歌还是打游戏呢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其他手机其实也可以入这个耳机啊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，一串数字，没有命名啊，378UP主，我想买一个3000元左右的手机，内存呢是256到512的5G 手机，买什么好呢？我不是特别爱玩游戏，平常玩个王者荣耀、阴阳师，性价比高就行了。在这个价位段比较推荐的，应该就是天玑1000 Plus 的这2台机型了，比如说 realme 的 X7 Pro， 还有就是 K30 的至尊纪念版。性价比最高的呢，肯定就是8+512G 啊，这比如说这个 K30 这个 Ultra， 它是呢2499，但是这个 K30 Ultra 现在这个MIUI 12的这个优化上呢不是特别好，就是经常会有那种卡和莫名掉帧的那种情况出现。我个人觉得，如果现阶段你入手的话，其实 K30 Pro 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它呢8+256G 2999，然后骁龙865的处理器，这个肯定就是最顶的了啊。LPDDR5 加上 UFS 3.1，配置上也要更高一些，然后在相机啊，还有就是在电池方面呢，都要比这个 Ultra 要好一些。在你的范围之内，也是3000元以内嘛，2999这个也还可以。你看看有些平台可能还有一些优惠，会便宜个100-200块钱的样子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白眉星罐的小伙伴诸葛莫名，这个白哥有没有可以在安卓手机上查看 AirPods 电量的 app 啊？这个求推荐。这个问题好像在去年我们跟大家分享过一次啊。这个我们工作室现在这个小姐姐，她主力机呢是宜家的手机，但是呢她就用这个 AirPods， 她自己呢在使用的一款安卓上的这个查看 AirPods 电量的软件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啊。你可以在百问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耳机这2个字啊，获取下载链接。这个小姐姐说还挺好用的啊。
OK， 下一个是来自微博的小伙伴 King， 这个小白，这个荣耀最近发布了猎人笔记本啊，看着非常酷，和红米的游戏本 Redmi G 相比，哪个要比较好呢？这两款笔记本呢，我们都给大家做过体验啊，尤其是刚刚发布的这个猎人 V700，我们还专门做了一期视频。其实首先在定位上啊，这两个是不一样的，你明显可以感觉到荣耀的那个本要更高端一些啊，全金属的机身是吧？而且配置也要更高，这个无论从各个方面吧，荣耀那个确实要更好一些，而价格也更贵嘛。它一共有3个配置啊，我们比较推荐的应该是这个 i7-10750H 处理器，然后512G 的那个版本。如果你想要一个轻薄的游戏本的话呢，这台机器确实是做的比较轻薄啊，这个19.9毫米的一个厚度，然后还有就是它的散热，直接把这个盖儿给你打开了是吧？然后采用的是这种风骨的这个设计，但是这个机器呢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我们在使用的时间比较长的时候，突然发现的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它虽然说是全金属的，然后表面呢它也是做了那种磨砂的处理，质感特别的好，这个是肯定的。但是它我不知道是没有这个加这个疏水疏油的涂层，还是那个涂层比较薄，它比较容易沾人指纹。我觉得这个对于一个金属的笔记本来说，有一点点不太应该啊，是它的一个小小的问题，但是不影响它整个的性能啊，不影响它这个散热什么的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白微星2的小伙伴小陈，就这么帅怎么了啊？对，你就是这么帅啊！白哥，苹果最近更新了 iOS 14，我是 iPhone 7老 iPhone 的用户，要不要更新呢？我看微博上有人说有 bug 啊，你们有发现吗？我们工作室是已经没有 iPhone 7了，这个机器确实是比较老，如果要更新的话呢，一定要谨慎。如果它是你的主力机的话，首先要把东西全部备份，因为非常容易出现白苹果的这个问题。现在呢，我自己用的这台新的 Max 呢，Pro Max 啊，录制这些视频的时候24小时，对吧？这个不到24小时，甚至它已经重启了2次了啊，就是自动重启。不知道使着使着，突然它卡住了，然后嘣儿它就重启了啊，它是有这个重启的 bug 的。然后还有人说这个。比如说淘宝口令弹不出来，或者说这个输入法弹不出来的这种小 bug， 我个人建议呢，是你先等一等，等着 iOS 14呢再更新1-2个小的版本之后再尝试更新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潜水中的胖鱼，王九龙啊，我想买一个300元以下的耳机啊，有什么推荐的吗？有哪个佩戴的比较舒适呢？300元以下的无线耳机呢，在之前我们那一期的开学推荐有一期专门的视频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给大家做过一些分享，这个我们推荐的是 W31，官方价是299，但是第三方的200元出头就可以拿下了。如果要是你的预算稍微再高个几十块钱，甚至不到100块钱啊，就可以买这个 W51了。然后它是带降噪的，这个性价比要更高一些，这个我们也说过很多次了啊。OK 第134期的百问我们就先跟大家聊到这儿，特别感谢支持这个萌新的 UP 主，尤其是百问微信公众号，每期呢也可以参与活动啊，这个把你的问题回复到后台，下期呢就让你上电视，然后还有就是回复干货多 PR 这6个字，然后每期呢我们将会抽出一位小伙伴送出我们的科技数码的奖品啊，上期的就是他，赶紧私信我们的小编领取奖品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可以抽奖了吗？还不行呢是吧？对，现在我们的百问的 B 站还不能抽奖啊，大家多多3连支持一下。后面我们开启这个权限之后呢，就马上给大家抽手机、抽礼物啊。OK，干货多票少，我们第135期再见，拜拜。